今天是2017年3月26日，现在是9:20，早上7、8点钟的太阳有点晚。今天好多人都在那儿说诗，说面朝大海，春暖花开。今年春不暖，花倒是开了，我这儿也没大海，我面朝什刹海。什刹海呢，是实际是个湖，它的上游是后海，后海的上游是西海，什海的下游是北海，北海的下游是中海，中海的下游是南海，最有名的是中南海。什刹海的上游有后海，后海的上游有西海，西海跳海的有梁漱溟他爸。由西海再往上就是太平湖了，在那儿跳湖的有老舍。今天早上，昨天，法大的好多人就缅怀海子。昨天夜里2点钟，确切说今天凌晨2点半，孙立波给我发微信，我也跟他发微信。我老觉得有好多事儿，我跟孙立波一年没说话了。孙立波是海子临死前最好的朋友，也离开政法了，现在在上海。我是海子刚到政法时候最好的朋友，因为我们俩都是北大分来的，那个时代都是师。今天早上北大一百草园群500人，一个数学系的学弟把我拉进去，我不愿意进，我前一段退出北大那个群，我现在不喜欢学校，也不喜欢学生。那些学生都很有钱，都在那儿嘚瑟。好多孩子是穷死的，是吧？孩子要活着，什么职称也评不上，因为他教课没人听，他教的是逻辑、哲学见识。以前在校刊，他在校刊也混不好，他不是党员，他也不讨领导的好。那时候，尽管校刊的头谢占元也是北大哲学，是北大哲学系毕业的。北大哲学毕业的学长喜欢我这样的。那时候法大的校长江平是燕京新闻系毕业的，也喜欢我这样的。但海子并不招他们的喜欢。海子写诗，海子写的那诗也跟当时的那种大人写的诗不一样。这是我写的第一本书，卖8.8块，我从战场归来。我说这书不是说我，我要给大家看这书的版权页。特邀编辑甘奇。甘奇是谁呢？甘奇是帮我策划这本书的北大的小学妹。甘奇的丈夫是北岛。这些都是诗，是用他们生命写诗的。所以刚才那个北大的数学系那孩子让我加入他的群，我说他让我说谈谈诗，我哪懂诗啊，是吧？孩子是今天死的，1989年3月26号卧轨的，不是一般的卧轨，把脑袋插在铁路的那个铁轨的两个轮子之间，他就没想活，抱定了必死的决心啊。说这都挺丧气的。那时候80年代中国改革开放，要法治，法治我认为是规制的那个治，那江平校长认为是治理的治，啊，我认为应该是规制的治，一个字儿也不许改，谁都按着那字儿死磕。日本就是这样的，我们不是，是人要通过法律治。那时候就把北京政法学院要升格成中国政法大学，那时候派到那个北京政法学院来教书的，北大一下就派出了8个，法律系7个，国际政治系1个，就是我来充斥这个学校的师资。如果我们不走在这学校，至少都是系主任吧，或者比这更大。我跟查海生去的那一天，查海生就是后来的孩子，我跟查海生去的那个第一天就注定我们俩不会留在那儿。
说是写诗，其实都不是写诗，都是玩命啊。因为我们年轻，青春期有满腔热血，有那热血就得沸腾，沸腾就得有个归，有个去处。嗯，那个孙立波和那个好多政法的学生在网上都传这段话，说1980年代中国政法大学青年教师中有两位在中国当代文化思想史上产生影响的人物，一位是现在新华社的唐师曾，一位是海子，他们相同之处都用生命去践行他们的理想，不同之处在于一个从战场上回来了，一位则没有回来，而成为了我们永恒的怀念。所以每年人一怀念孩子都想到我。开始我还去，第一次去呢是在王府井的一个很奢华的饭店，主持人是西川，西川我认识的时候也不叫西川，叫刘军，是北大西语系的学生，来政法也不完全是跟是谈诗，很多的是跟李薇谈恋爱。李薇是一个很美的白白的戴白眼镜的女孩，是应该是84级的政法经济法系的，嗯，是张峰的中学同学啊。那时候八九十年代吧，好像是我捐了100块钱，我不记得哪年了，带我去的是孩子，那应该是90年代，不是孩子，是巷子。巷子是北大诗社的社长，现在是北京青年报团结湖参考的老大，是写评论著名的，写过一本小说叫《脆弱》。原来在鲁谷没离婚的时候，我也没离婚的时候，我们俩是邻居，他老喜欢喝朗姆酒，一直到现在，我凡是见了朗姆酒，我不能喝酒了，我海湾战争再生战品，我有凡是有朗姆酒，哪怕半瓶的我都收着，老想让巷子蔡芳华再来喝。可是我们俩已经不可能再回到当年那种情况，那儿坐着那儿胡侃，去喝海明威喜欢的黑朗姆白朗姆去了。一说到这儿就很伤感，那是第一次纪念。以后呢就是经常有丁科长什么的，因为我们是小扎的朋友嘛，有在政法大学，后来政法大学搬到昌平去了，就太远，就不大愿意去了，不大愿意去。后来就离我很近，啊，就是在离这儿走路大概10分钟不到，就是中央戏剧学院边上有个叫彭蒿，啊，就那个剧社，在那儿有纪念，纪念我还记得好多人，给我印象极深，有吴家。我看那个吴作来什么啊，但吴作来现在也去美国了，所以就是一帮小孩在这儿把孩子的诗只知道春暖花开，其实在孩子那儿从来就没有春暖花开过。窗外有没有花？有，开没开？开了，但是跟孩子没关。外边是凛冽的寒风，可能比孩子那时候还冷。我屋里边零下，不是零下，零上若干度，我得穿 B3。 B3 是什么衣服？是二次世界大战乔治小史密斯巴顿在阿登战役在巴斯托尼穿的衣服，所以不是我这儿冷，是外边的阳光照不到我的房子里，是我的心冷，所以我心冷就不说什么了。当时都是小孩，但是每一个小孩都有自己的特色。孩子死有好多原因，有失恋，有贫穷，有培养职称不顺利，也有他学习其他特殊的功法。比如我们俩都认识一个人，他的遗嘱还写到说那个人导致他死，那个人确实是个天才，现在早就是正教授了，那会儿是个小孩，我都是老师了，我就让他帮，他有特异功能，他说他会听字，我就在纸上写了卡帕两个字，
他一会儿就听出来了。我说英文能听，他说行，我还记得特清楚，我需要嘴里念，比如我说 AAAA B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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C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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 一直到 Z， 我心里想的仍然是卡帕 CAPA， 他说又是 CAPA， 他只看着我的眼睛，他听，啊，是吴林带我去的，吴林现在是在上海吧，也快退休了，我也快退休了，这些话今天感慨就说出来，但也不敢瞎说，因为现在法治社会，我在政法大学当过老师，但是以后当新华社记者，我认为我这辈子没说过假话，但是会有不准确的话，因为新闻就是从不准确到准确，什么时候准确了就编进字典，编进大事记，不再是新闻了。我也要吃官司，我认为我转了一篇。完整的转了一篇文章，并注明了作者，但是过两天这作者没了，法院就告我了，要让我赔好几万。好在有政法大学的校友，啊，有中国的名律师陈旭，还有老普，替我打。但是我认为，如果党认为我错了，我就赔人钱呗。只是我穷，没人钱，有郭峰中找政法的同学。帮我募捐赔钱的，有错就认。活着不是事，而是鲜血，鲜血就得流，哪怕贫血，哪怕再生障碍性贫血，就多吃铁。这是许建秋政法的学生从加拿大给我带来的，缺血就得补铁。